们会自己有感觉到自己是所谓的初代偶像，就是从选秀节目当中诞生的偶像，是吗？算是内地的，他是鼻祖。你是他的晚辈，我是晚辈，他是第一届女生，我是第一届男生。对，因为 女生举办的比男生的早。可是你们俩怎么会成为朋友啊？不是朋，不是，不是朋友吗？对，为了凑活，对，就是为了上节目。对对对，为了搭到一起上节目，嗯，骗通告而已。所以私下根本就不会联络，完全没有交流。真的还假的？真的真的真的，我们两个上一次的那个微信聊天记录大概是两年前。他问我一个箱子的品牌是什么品牌，然后我发过去了，然后他再没再理过我。所以我们如果要聊你们的友谊，是聊不出任何东西的。我们是可以演的。花花万物常年陪伴，每周二在优酷不见不散。